OK， 那我先请问大家一下，有没有人知道下个月有一个我们台湾人会过的一个节气？7月、8月、鬼月。鬼月我们会做什么节目？啊？专门会，谢谢。那这边的话，我请大家先做一下，就是说，这是小七里面的一个专普度的一个清单。请大家就是说，如果今天是你要采买的话，你会买哪些东西？那有没有人可以帮我分享？我不是没讲我给你搞没。我就不买。你在7-Eleven上班啊？OK， 那个就大家随便勾一下。那接着就是那今天这个表跟右上方的这个表格是一样的，就是说请大家勾选。那今天主要讲的题目就是说 QC 7大手法里面的一个插肩法。因为我本身是从事品管的，所以我讲这个会比较贴近我的一个专业部分。OK， 那上面是我的一个简报部分，那这是我个人资料。我毕业远东科技大学公管系，目前在那个南宝公司服务。那 QC 7大手法的话，有所谓的一个鱼骨图，这是我一般常用的一些特性诱因图，然后有管制图、直方图，以及我今天所要讲的一个那个查检表，以及国阿图。用80-20法则我们就去做的，再回来就是散布图跟层叠图。那因为今天受限于时间关系的部分，说针对一个部分来讲，查检表。这个表格的话，就是跟我刚刚发给大家所看的这张中央普度一样。为什么我会发这张呢？我会跟大家后面再做一个叙述。所谓的查检表的一个就是说，我们是在做记录用的，点检用的。例如说，我又称为备忘稿，常用在所谓的一个设备或作业上，你刚刚做什么事情的一个那个点检表。像这一个，我可能要扫地，要拖地，要收报纸这些东西。那第二个部分，我们是在记录用的。记录用就跟我们这张纸一样，我可能要记录我要订的数量是多少，这是点检表一种。那在品管的一个部分的话，我们做叫做是在做所谓的记录不良的项目或不良事件它的一个发生的数量。那其实我们用的最多的，在生活上用最多就是我今天点餐点了几份，我要确定数量。那查检表的话，一般在用的话，我们是两个，就是备忘跟统计会混在一起用，并没有说哪一个是绝对，单看你在用的一个场所。那它的一个查检表的一个应用，第一个我们在生活上，就是记录我们自己要做的一些事情，就是说我今天要去买东西，有哪些东西没有买到，或是甚至于说，我们今天要去周年庆了，我跟老公要多少钱？我准备要去买哪些东西？或者是说，跟老公讲说，你现在有没有空陪我去百货公司一趟？把你的卡带着，我们去那边刷。那第二个部分是在品管上，这个东西做最多，然后应用最多的是在品管面上面，就是记录一些我要做饥渴的东西。你该做的动作有没有做？该用的一个那个管制有没有管制到？再过来，在医疗界，它是一个高度专业的一个东西，在确认就是说病人的一个安全是不是 OK？ 就像这样子，确认说你的团队有哪些人，今天我在那个手术的时候要有哪些人在这边，那谁要做缝线的？谁要喊卡，谁要做确认，
那就说我在当下的时候，我的一个分配资源有多少？那这边的话，请大家看一个那个例子。好，那这个部分的话，透过这个的话，就可以知道说，你在做医疗当下，你的一些确认的东西没有做好的话，会造成有多少的那个不可收拾的一个后果。这就跟我们讲说，他做，就是说我今天如果查填表的话，我可以去确认说我到底讲的是哪一个东西。那这个就是说查填表并不是我一定出来就一定是 OK， 它是要透过就是说各种的一个作业环境之下，去把它完善出来的。那在航空界一样，航空界用的最多，一架飞机如果飞在高空上，它出了问题。就只有飞机上的人能够做马上的处理，我们在地面上的人只能说遥控跟他讲说要怎么做。例如说，我今天引擎失效了，那机长一定要知道说我要到哪边去降落是最方便的，或者说我今天舱压失控了，那我是不是要说我下一个动作要做什么东西？那为什么需要查填表呢？小儿。各位家人，我知道。超红线。谢谢。但是呢，第一个原因就是我们的能力有限。所谓能力有限是什么？有没有人知道那个我们科室长他的一个智商是多少？他的智商在做预官的时候高达157。那以刚刚的一个台大的一个例子来看，智商高达157的，一样会出错，所以我们是需要有查填表来辅助我们去做一些点检的事情。再过来就是说，我透过这样的一个记录，我可以找到问题点的发生所在。比如说，我们每次点名就是有某几个人没有到，那我们是那时候说这几个人我们是要去做一下关口。会不会说家里面有什么事情，或者是他是纯粹来复诊？再过来，出现问题的时候，我有一个解决办法。查填表背后都会写上，就是说我遇到什么问题的话，我要怎么去做。例如，一样是以我们的台大的一个艾滋病的一个部分。他做完一次之后，已经断定是不感染艾滋病。因为疏失之后，他做了一些补强动作是什么？就是他预先我要去做长期追踪。那这是我自己的一个病例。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依照这来记录的时候，当我这时候，这个是肌酸酐，也就是我们肝脏在看的指数。一般正常的话是0.7到1.5。那当我呈现到1.4，从1.5这边是 OK， 到1.41的时候，表示我的身体出了一些问题。那这样子相对性的，它下面出来的一个当场的一个用药部，就是这是我的药品部分，它去做变化。像这个应该是那个抗排斥药的剂量会较重。那同时间我又多一个新的一个试药去做。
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及早去把身体的一个异常去做处理。那再过来就是说，它是一个专业的一个能力的展现，特别是在我们说的，在军方、在航空界、在医界，它这定出来的话，是给人有一个最佳的安全防护网。那这两就是说，我们查检表的优缺比较是，第一个，好的部分的话，它是让你可以很利落、很 OK、很迅速去看到；不好的部分可能就写一堆，造成你的一个误判。那再回来就是，好的查检表，它只是把重点列出来。那我们应该有看过，你今天有100项作业，把100项200列出来，那这样子的话它是不太好的。那再回来就是说，它查检表是提醒你，你可能的疏失。那坏的话，它可能不会提醒你，但是会让你做的事情会更多。那查检表的一个限制的部分的话，有第一个局限就是，不见得每一个人都会读取一些事情，就像我们在开车一样，在路上你会系上安全带的，请举手一下，还是有部分嘛？那你骑车你会戴安全帽的呢？那不见得每一个人都会去执行，遇到红灯不会右转的。红灯不会右转。不会右转。这是个笑话。好，第二个，因为是被要求的，所以我们应该看到，有些在做一些打扫集合，就是说一些阿姨们她在做的时候，进去就从头拖到尾，因为太多了，可能30几项、20几项。那再过来就是，它有个限制，就像这个框框一样，它就会打破框架。有些是专业部分、专业东西，我们可能就没有办法去，一般人就没有办法，并不会因为你透过查检表，让你点检飞机之后，点检完就会开飞机，不可能。就像你不会开车的话，拿一个点检，就是说你车子是哪边要去做点检的话，那点检完你会开车吗？你还是不会开。所以就说，第一个会不会如实的执行？第二个部分，它是不是义务完成的？第三个，它有一个专业的一个技术限制，大部分的。那如果设计查检表，第一个我做这个查检表的一个目的是什么？第二个部分，我决定我要做查检表的项目，重点是哪些？第三个最重要是记录我的人事时地物，什么时间、什么地点、什么人。再过来，我的格式是怎样，以及我最重要的一些必要的事项。再过来就是说，这个查检表说的是我为了防止它有遗漏、遗失、忘记的地方，以及出现问题原因的时候，我应该怎么处理？比如说触电的时候，我应该怎么做？再过来，这个是我们一般在出国旅游，我们会用到一个范例。比如说，我们最重要的，一般我们离开之前，导游一定会跟我们讲说什么？你的护照有没有带？这是最重要，在外面护照有没有带？再过来就是我的金钱部分，我信用卡还有旅费部分。还有一个就是，如果像我出国出去的话，我最重要是我的药品。台湾有的药品在日本、在美国不一定会有，而且你要调病历，现在是有带很方便。如果以前没有带的时候，用传真的一张费用就已经不知道多少钱。那再过来，电脑安装。每个人知道电脑安装之后，我必须要做一些，我会不会有事？比如说，我电线没有插，我的软体没有安装完，会不会安装完之后，我防毒软体没有装，让我的客户一用下去之后马上中毒？回来会跟你讲，你做出了这是什么的一个电脑安装，造成我的困扰，那也让你自己的一个商誉受损。那再过来呢？这是我们一般这样常在用的一个工作进度部分。就说第一点，我现在要做什么事？工作期间多久？是不是有做完成？没有完成的话是什么原因？要备注上去。那再过来的话就是说，上个礼拜天
上个礼拜六在国道3号发生61伤的一个重大车祸。那就是说，请大家做一下查检表的部分怎么去做。肇事车辆就是这一台。OK， 那这是我把它规划出来的。我这些，譬如说轮胎的外观，这些要去做点检。第一个，我用图片去辅助，就是说我如何去做。第一个老化，第二个磨耗部分，第三个就是它是有发泡变形，第四个胎壁是不是有受伤，第五个部分补胎是补太多了，再过来它的一个使用年限是多久？再过来我的胎压正不正常？胎压太过会爆胎，胎压不足也会爆胎。再过来，如果出了事情的时候，我直接三角告诉他怎么放，人要怎么站。其实就现在的一个相关法则，就是你如果在高速公路上爆胎的话，你会产生怎样的一个处罚？那今天讲的重点部分，第一个就是说，我在表单部分我有点检用以及记录用表单。第二个部分我为什么需要？第一个我能力有限，第二个部分我要去察觉问题，第三个我解决异常，第四个这是一个专业的一个表现，可以让你的工作加分。优缺的表现就是好的会让你省事，坏的会让你就是说变得更模糊。那运用性就是说我们刚才提到的，是不是会如实执行？会不会随便应付？中国人都这样，差不多。包含我自己在内一样，差不多。那过来专业技能的一个深浅，然后表单设计，我们用 WVH 的方式下去做。那标上就是应该要注意的一些异常事项，以及异常事项遇到之后我要如何去解决。那结论就是，工作与生活，处处有点检，那查检来确认，打造就是说我自己或我工作的一个精进度。防范于未来，就是查检不犯错。那查检如果做得好的话，我相信我的人生会有保障，大家的人生也会有保障。那今天以上是我的一个教养培训计划，谢谢。